给小苹果吃。这小家伙昨天前几天发烧不对，现在的话就是咳嗽，咳得很严重。才2岁多，马上3岁了。咳，如果是这个小孩的话，他不甜不爱吃。以前他咳嗽的时候，我也是这样子弄给他吃。有的话就是生病，那电锅还是方便。然后一样，两母女反正都是一流的。这那个，我姐姐今天都有点咳，可能真的是感冒会传染。我当时感冒的时候，我还说小孩被我感染，我才好了4天了，然后小苹果才烧的，然后才感冒。这个乱说话太那个了。是怎么是蓝虎？你跟我啊？我怎么知道你说的什么呀？我听都听不懂。
nó hẳn hai việc luôn nhé. Ăn không mà, đỏ không mà. Mình còn nấu mà giờ nấu lên xong xiên. Chỗ này nấu xào sụp thịt thôi mà.爸爸妈妈在这喊楼上来呀。阿斗啊，等下落下来呀，是阿斗噻。播放小猴子。这个吃榴莲。我就给你拿那个汤来喝。你不喝什么？什么排多你了哦？拿私信来电脑自己。两天了。你这给挖它干啥子嘛？痛不痛哦？哎。又跟刚才一样吐出来，说上面的没？等下踩下去，没胸肌也是。上来呀！